Hey, I'm Jeffrey。这2天呢，就是我回归职场半年的日子了，掌声恭喜！太不容易了，感谢大家半年来的不离不弃。前2天呢，我跟朋友们在回忆2年前旅行的点点滴滴，刚好在翻相册，真的都是美好的回忆。但同时也非常的社死，因为2年前我还没有开始植发。看我这个脑门，跟我的未来一样宽敞而明亮。朋友就刚好问说，现在植发2年还需要进场维修吗？答案是 No， 正常是不需要的。因为我们植发的头发跟我们正常的头发一样生长的，如果需要进场维修，那就是你对术后的效果不满意，要么就是设计方案后悔了，觉得植的少了，要么就是你在术后没有进行很好的养护，效果不如预期。那如何找到适合自己的设计方案呢？首先你要找跟自己脸型相似的案例给到医生，找个6、7张。我找的是杨佑宁。如果你不给医生沟通参考的话，医生就会按照自己的审美标准去做，但是每个人的审美是不一样的，所以为了避免后悔，你一定要在前期多沟通交流，并且坚持自己的选择。就像当时流行美人尖，但是我觉得不太适合我，而且我也不希望是平整的一条线，所以呢，我就选择了微微的波浪。那这样子大家一定要去沟通，调整到自己最满意的方案为止，千万不要觉得不好意思，毕竟都是真金白银花的钱，不要跟钱不好意思。那关于术后的养护有什么建议呢？作为过来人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第一个，术后前1周一定要注意不要剐蹭破坏到毛囊，而且的话要避免剧烈运动，避免吃辛辣刺激的食物。遵医嘱3个字，把它刻在你的脑海里。那第二个的话，就是在术后1个月后左右的时间，根据医生的建议使用一些产品，比如像米诺地尔啊、红光啊之类。我大概就是在1个月左右开始使用的，大家一定要在这个期间保持观察，跟医生交流分享你每一个阶段不同的一些情况，因为的话每个人毛囊活性不同，脱落期的显著情况也是不同的。那过了半年期之后呢，这个时候呢头发就基本稳定了，就可以停止药物产品的使用。接下去的时间就是要注意少熬夜，少焦虑，做好每一步，你就能跟我一样拥有持久不需要进场维修的植发效果啦。